你还在用人工数螺丝吗？真的太慢了。来看这台双槽高速螺丝技术包装机，加大盘双槽设计，同时进料速度直接翻倍，下料挡针，光纤电源技术，每一包都刚刚好，不多不少，克数直接下降好几倍。螺丝加包装一次完成，不用再分2次包。从送料、技术、封带、筛选，全自动一条龙。原本要3个人，现在1台机器就搞定。做螺丝五金的老板都知道，慢就是在烧钱，错就是在赔钱。这台不是设备，是你的利润放大器。现在升级产线，才不会被市场淘汰。如果不想被当韭菜割，就来创业找如哥。